军航特部空五实弹射击训练今天一大早继续在屏东三军联训基地进行，由眼镜蛇攻击直升机接连发射20机炮跟24枚 2.75 寸火箭弹，精准命中目标。而前一天晚间军方也持续的演训，黑鹰直升机装载机枪阿帕契攻击直升机也实施火炮射击，画面相当震撼。夜幕低垂，黑鹰直升机装载机枪，红色火光划过夜空，而国军演训不分昼夜。眼镜蛇攻击直升机持续进行射击演练，20机炮不间断发射，所有火箭弹也精准命中目标。陆军航特部在保利山进行的空五实弹训练，今天进入第二天，可以看到现场有好几台的车都是来这里来观赏操演。第一次看嘛。对啊，也蛮新鲜的，很大声，很震撼。他们是爱归七五啊，不跟没有怕哦。陆军航特部17号上午继续在屏东三军联训基地进行空五实弹射击训练，而这回出动 AH-1W 眼镜蛇攻击直升机，除了20机炮发射2400发子弹，也发射24枚 2.75 寸火箭弹，趁势展现我国军攻击直升机强大火力。操演科目都是属于空用武器基本射击，计划是12到16趟，如果时间来得及，我们就飞16趟。实弹演训画面震撼，操演除了加强飞官操作熟稔度，也在国人面前展现精实战力。毕竟共军对台威胁持续，国军做好万全防范，吓阻敌军，切勿步步紧逼。记者屏东综合报道。